大家好，我现在四川成都熊猫基地，现在是在3号线的地铁站，走，我们出站去看大熊猫。已经出站了，这边有熊猫基地的接驳车，往前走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这个可爱的熊猫车，前面有好几辆车呢。它是叫接驳车，那是不是免费的？我过来看一下啊。因为在市区像这样的车好像是要10块钱。它这个地方的话，有可能不用那么贵吧。大熊猫，这条路叫熊猫大道。属我最美，生我成竹，海誓不放，萌宝来兮哈，都是69，看你们喜欢哪一个。下车了，跟着大部队往前走啊，那边应该就是进口的地方。刚才车上的导游小姐姐在那里介绍了很多关于熊猫的一些知识，还有进去的注意事项，然后哪里熊猫多他都跟我们说了，所以说这样的话进去不用走很多路，因为这个景区有3个故宫那么大，大的不得了啊。现在是真的走到大门口了，成都大熊猫繁育基地，也是全球最大的熊猫基地，直接刷身份证就可以了。这一块地方仙气飘飘，有很多人在这里拍照呢。走，我们继续去寻找大熊猫。这上面写的是参观熊猫由此站道前往，那我们就顺着这个路往里面走就可以了。它也是有观光车的，我觉得还是步行参观。看一下这一段路，左右两边都是竹子，熊猫的老家，竹子肯定会非常的多啊。欢迎探访大熊猫，往前走，走了这么长时间了，到现在还没人看到大熊猫呢，可不容易啊。刚才那边仍然没人找到大熊猫，这上面写着大熊猫月亮产房，大熊猫太阳产房。刚才在车上那个导游小姐姐说了，要到月亮产房那边能够看到很多的大熊猫，那我们就往这边走吧，肯定没错。这400米居然是爬坡路，我的天哪，还好前面能看的不是很远，就不用爬了。我刚才都想放弃了，要不是在这里看到这个地方不用再爬了，我就回去了都。这边有个指路牌子，1号别墅还有300米，2号500米，月亮产房600米，南大门530米。也就是说，我现在走到那边，就是再走回去，等一下超过1公里，来来回回的，怎么办？按照我现在这个情况，我都走不到那个熊猫馆了，放弃吧，我要原路返回了。这钱白花了，看不到大熊猫，看到没有？这还要爬坡呢。不行，看不到大熊猫了，我就走到这里了，不再往前走了。这600米全是爬上坡路啊。我们还是看看这个银杏树，看看大自然的风景吧。它虽然说是全球最大的熊猫基地，但实际上它就是把熊猫还是放在养在一些地方的，它不是说到处都能看得到的。所以说这个我实在是继续往上爬山的话吃不消，又热又累，全是上坡路啊。而且就那个月亮产房能够看到很多大熊猫，其他的地方的话听导游小姐姐说是就没那么多了嘛，看不到嘛。要么就看的是那个太阳产房是熊猫的幼崽，所以说只有那个月亮产房才是大熊猫成年大熊猫比较多的地方。没想到啊，一个大熊猫都没看到，就原路返回了。朋友们吓一跳吧，以为我放弃了。我走到半道上我又回来了，因为我刚才问了个人，人家说1号馆这边就有大熊猫，所以我还是坚持咬着牙，终于回来了。现在发现了一只啊，在那里走路呢。这边游客最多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这个是功夫熊猫啊。它爬在那个树上了，调皮捣蛋。熊猫，这是一只没长大的熊猫，你看它的体型就知道了，对吧？还是熊猫当中的小朋友呢。它要从树上下来了，看一下毛茸茸的。继续往这边来走一点。哦，下来了。
爬树的小熊猫。继续往这边走，换个角度，熊猫从树上面下来了。熊猫都是东一个西一个，在这呢，它特别听饲养员的话，一喊它就回去了。看一下这个熊猫多调皮多可爱，这回真的要出去了，反正看到熊猫就可以了。实际上以前在其他的动物园，像这种三三两两的也都看到过。到这边来人以为看到大量的更多的更雪白黑白更加分明的熊猫，但还是没人看到。从1号别墅那个地方，我要原路返回，走到一开始就是我搭的那个408路摆渡车那个地方，大约是2公里，也就是我现在开始往回走。这2公里有下坡路，反正就是要走挺长时间的，走累了就坐下来休息一下。然后朋友们可能觉得你这算什么，对不对？2公里这几百米这算什么？怎么说呢？你们是平常在上班，你不是像我这样天天都出来玩，这个是不一样的，知道吧？你说这个一开始我走了2公里才看到那么1、2只熊猫，你想着你要想把你们熊猫全部都看到的话，你最好还是坐个观光车，30块钱，在里面就是每一个站点都停。光靠走路的话，那不太现实，所以说是非常累的，知道吧？它应该是怎么设计这个园区呢？在进大门的时候就应该要设计一个熊猫馆，让人们先能够看到熊猫，这样才会有动力了。你一进来往里面走，至少走1000多米，在里面你听我讲话的声音就知道了，人都讲话声音都沙哑了，非常累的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你进来走了1公里，走了那么长时间都看不到熊猫，你就没有信心再继续走了。所以说我这个实在是咬着牙坚持到了那个1号别墅那个地方，半道上问了人，确定了有，我才走到的，要不然的话那会儿我就想原路返回了。上一次在东北去看那个丹顶鹤，当时也是这个情况，我就走到门口，我连大门都没进去，因为他就是排队嘛，人多嘛，你以为坐观光车进了门就有，他不是的，他观光车也是要进来走很远，然后还要排队，还要买票才能坐观光车。就是你像上一次我去峨眉山，那是没有办法，那峨眉山的门票300多啊，这个才55，我就算是放弃了也损失不了多少钱。那峨眉山300多的门票，我要是半道上放弃了，再说那没有办法半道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峨眉山当时那个把我车子开了2个小时的观光车到了山顶上，你就是咬着牙你得坚持也得爬到山顶上，你就是爬都得爬到山顶上，你没有办法放弃了，知道吧？所以说天天在外面玩，有的时候累得跟狗一样，真的。那要不是因为咬着牙坚持的，我今天差点就放弃了。因为大熊猫确实太出名了，当然以前在其他的公园也看到过，当然它这个是成都的大熊猫基地嘛，对吧？说什么你不得，就算最后那个300米，你就是也得去看一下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刚才就坐在那个椅子上，我就想了半天，正好有人过来了，我就问他一下，他说有能看得到，所以呢我就过去了。行，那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下期见。